老婆做的口水鸡，哇，真香！哎呀，这个料汁调的真的是真好看，来让我先尝一口，我差点直接用手上了。哇，我的天呐！哇，这个汤汁太入味了，我眼泪出来了。哇！我感觉你一边吃一边在流口水呢。太好吃了。激动的要哭了。是不是从来没吃过这么好吃的口水鸡？是的。从来没吃过这么好吃的口水鸡，而且口水鸡吃的时候，鸡的里面还有点热乎，新鲜。以后咱俩要是退休了，我们就去开一个小餐馆。可以，我给你洗碗。哇，一级棒！